Hans Zimmer 1994年初次帮动画电影《狮子王》配乐，拿下奥斯卡奖最佳原创配乐奖后一战成名，开始在好莱坞创作无数作品，从早期的《红色警戒》、《神鬼战士》、《达文西密码》，再到近期的《黑暗骑士》、《星际效应》、《敦刻尔克大行动》。Hans Zimmer 几乎可以说是经典配乐的制造机。今天就让我们用几部电影当作案例，进入到 Hans Zimmer 的电影配乐解析。在小美人鱼因为主题曲 Under the Sea 爆红之后，迪士尼发现要做出商业成功的动画，必不可少的元素就是令人印象深刻的主题曲。狮子王的团队为此到非洲体验当代音乐，这在当时非常具有开创性，因为影像发生在非洲，不代表声音必须是非洲的。像是在远离非洲里，配乐全部都是非常古典的管弦乐，因为故事地点虽然发生在非洲肯亚，但在剧情设定的20世纪初，这里仍然是英国殖民地。透过这种配乐，在殖民地的爱情故事也仍然保留了欧洲的韵味。另一个更有趣的例子是泰山，故事发生在没有特定文化背景的无人岛，但配乐却是英国歌手 Phil Collins 的流行歌曲。这凸显了虽然故事主轴强调跨越不同物种文化的隔阂，但主旋律仍然是以英国为中心。在小说原著人猿泰山的设定中，即便不是英国父母养育长大的泰山，依旧保留着白人征服自然的力量，暗示了白人先天就适合统治，而黑猩猩则象征着野蛮的非洲人，只能用欧洲器具当作乐器，没有自己的声音。但是狮子王则试图想象一个与西方殖民无关的原始非洲，在这里可以听到动物王国自己的声音，就像黑豹里的亚干达王国有着自己在地的传统音乐。同样的方法也被 Zimmer 用在《神鬼战士》中。Zimmer 找了会使用亚美尼亚古代乐器的音乐家，透过曲风的转换，强化英雄离乡到异地的心境转换。在这些例子里，我们都看到了配乐做到了影像做不到的事，以无形的方式演奏出角色的心理认同。通常在一部电影拍摄完后，导演与配乐师会讨论要在哪里 cue 音乐或音效，这个过程叫做定音 spotting。 但是在红色警戒开拍前，导演 Terrence Malick 突然有一个大胆的想法，他让 Zimmer 先制作好6个半小时的配乐，然后在拍摄时在片场播放音乐，让现场演员可以完全融入在气氛当中。红色警戒因此开创了一个先例，让声音先于影像存在，甚至成为拍摄的灵感来源，反过来影响导演的创作。如果电影的作者是导演，那么 Zimmer 就让配乐师变成了电影作者的作者。这个方法后来也被用在李安的《断背山》，编曲师 Gustavo Santaolalla 还拿下了2006年的奥斯卡奖。在红色警戒的主题曲 Journey to the Light 里，我们不会听到战争电影常出现的打击乐器，而是听到一组3和弦的固定旋律，在底层周期性的重复出现，随着故事情节的演进，在逐渐叠加不同的乐器。Zimmer 把这种做法称作浪漫极简主义，用尽可能简单的音符组合演奏出电影的氛围。它影响了后来许多好莱坞的电影配乐，例如《X 战警：第一战》中的最后一场对决。And Beast, never forget. Mutant and proud. 你可以听到背后有一组明显的固定和弦。还有全面启动的最后一幕也用了同样的编曲方式。当主角从梦中醒来后，固定旋律开始出现，而当主角对现实产生怀疑时，悬疑的电子音效也随之响起。在制作《黑暗骑士》3部曲时，诺兰与 Zimmer 思考的编曲问题是要如何表现出与其他版本的蝙蝠侠有所不同。Tim Burton 版本的蝙蝠侠使用了典型的超级英雄配乐，让听众感觉到气势磅礴、击败反派的力量。
但是《黑暗骑士》既不是一部超级英雄片，也不是一部打败反派的片。相反的 ，Zimmer 秉持着极简主义的原则，试图用最少的音符营造出小丑的角色调性。在《Why So Serious》这首配乐中，我们仿佛可以听到小丑让高谭市陷入无政府状态的紧急氛围。这个技巧是诺兰特别着迷的 Shepherd Tone， 同时进行分隔8度的3个音阶，然后让最高音的音阶越来越小声，让最低音的音阶越来越大声，就能创造出一种仿佛不断上升却永无止境的和弦。而这就是小丑登场的声音。And why so serious？ 也是蝙蝠侠重击的声音。这种 Shepherd Tone 可以给人一种剧情高潮即将发生的预感。例如在顶尖对决的最后一幕，诺兰就使用了同样的技巧。You don't really want to work it out. You want to be fooled. 还有在敦刻尔克大行动里，也能制造出如置身在战场上的神经紧绷感。Shepherd Tone 就像 Azure 阶梯一样，即便观众的眼睛能看穿诺兰营造的视觉假象，但耳朵早已掉入了 Zimmer 营造的听觉假象。在制作全面启动时，诺兰遇到的第一个难题是如何让观众分清楚镜头切换到第几层梦。一种方式是用色调区分，第一层梦是暗蓝色的街景，第二层是暖色系的室内景，第三层是亮白色的雪景，最底层则是高对比度的废墟。除了色调以外， Zimmer 还透过 Edith Piaf 的歌曲《我无怨无悔》做了更巧妙的设计。盗梦小组用这首歌作为准备同步 kick 的暗示，但是每往下一层梦，时间都会变慢好几倍，所以每一层梦都对应着不同速度的配乐。在第一层，我们听到一般倍速的音乐，最后，在 Limbo 里，我们听到的声音则变成这样。I'm waiting for someone. Someone from a half-remembered dream. 音乐展现了每层梦境的时间性。在这里，我们看到了电影理论家 Michel Chion 所说的向量化。在一段没有声音的影像中，影像的运动可以指向过去，也可以指向未来。因为影像本身不存在时间性，但是如果加上声音，影像就被赋予了不可逆的一股力量，只要倒带就会被听得出来。而在全面启动里，当我无怨无悔的音乐响起时，盗梦小组能够得知任务所剩的时间来进行活动，所以声音不只是赋予影像时间性，而且还让影像动了起来。这项设定同时也在后设的层次上反映了全面启动的主题。当电影故事外的听众听到配乐时，电影梦境里的角色也听得到一样的配乐。现实里的观影者与梦境里的被观看者，在不同世界却可以共享同一个音乐世界。音乐实现了完全区分现实与梦境的不可能性。在《星际效应》开拍1年前，诺兰寄给 Zimmer 一张手写稿，给他24小时用音乐做出反应。手写稿上写着：“我会回来，什么时候？还有，一旦你的孩子出生，你就不能再用自己的眼睛看自己，你永远是透过他们的眼睛看自己。”这让 Zimmer 一开始以为这是一部亲子关系为主轴的电影，而不知道这其实是一部科幻电影。但是这种未知让 Zimmer 的音乐更不受拘束，反过来成为《星际效应》的拍摄灵感。其实《星际效应》的配乐一开始只有电子音乐，但是 Zimmer 后来决定到伦敦的教堂录制管风琴，这为电影增添了一层宗教味。
与主角渴望追求未知的心灵形成共鸣。来自虫洞的讯号是谁发出的？如何在科学极限外认识更高的维度？同时也为电影更增添了一层人性。因为管风琴与电子音乐最大的不同，就在于管风琴需要空气，就如同人类在宇宙中仍然需要空气活下去。管风琴越大声，人类渴望战胜宇宙的意志就越强盛，同时也反映父亲渴望回家的乡愁越浓烈。当年电影上映时，管风琴甚至震破了旧金山电影院的音响系统，观众只听得到管风琴声，听不到角色对白，仿佛音乐的情绪满意到超越了语言表达。也正是这点使星际效应不同于库伯利克的2001太空漫游。过往人类探索太空是为了征服自然，证明人定胜天，当代人类探索太空却是为了找寻自己，在宇宙中安身立命。Hello, I'm Hans Zimmer, and I'm going to come to Taiwan for my very first show there, to the world of Hans Zimmer. So if you go and check on udn.com for tickets, I'll see you there. 如果想身临其境 Hans Zimmer 的音乐世界，千万别错过即将在台北小巨蛋演出的《汉斯季默好莱坞王者之音》。活动详情请上 UDN 风表演粉丝团查询。本集节目由联合数位文创赞助播出。